婚姻里，老婆千万不要在这三个方面惯老公，否则你不光会很累，而且人家也不会感激你。第一，家务活不能惯，他做不好你也得让他做，人都是有惰性的。如果你因为老公家务活做得不好就不让他干，那么就容易培养一个懒惰的老公。而男人如果一直不参与做家务的话，那么他的精力要么用在赚钱上，要么就容易用在外面的人事物上。你想，他回到家里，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事儿事儿不操心。如果他赚钱也一般的话，那他的心思除了兴趣爱好，不就得用来沾花惹草了吗？那第二，钱上不能管，他赚的钱再少，你也一定要让他交家用。而且你们真的一定得了解一下家里的收入情况。我们有一些来访者，日子过着过着就变成了独角戏，自己带孩子，自己赚钱养家，对家里的收入情况，甚至连老公做什么的都不清楚、不了解。我前不久遇到一个啊，两人结婚都4年了，孩子都3岁了，才知道这房子不在老公名下，她也不清楚她老公一个月赚多少钱。你说这样的婚姻能过得舒心吗？女人不要怕谈钱，婚姻里谈钱才能幸福。那第三，婆媳关系上更不能管。尤其是婆婆明显找事儿的，对你不尊重、挑剔你，两面三刀，千万不能惯着。我们之前有一个客户，她就说过，她每次跟婆婆吵架，她老公呢就跟一个没事人一样在看戏。我也发现，但凡家里婆媳关系不好的，男的要么和稀泥，要么当鸵鸟看戏。反正，在外人眼里，他一定是一个好人、老实人。那么这种情况，逼老公一把。让他去直面问题，去解决他的妈妈，而不是跟他抱怨、听他的辩解。很多人都会问我，婆媳关系怎么相处？其实婆媳关系没有所谓相处不相处，关键就是中间这个男的给不给力。男人给力了，根本就不会有所谓的婆媳不和这回事儿了。